潮汕的牛肉好吃，因为每天都是从屠宰场第一时间来到我们菜市场，好吧，进些吧。太壮观了，你看会跳舞的牛肉，是不是应该给他唱一首歌？然后等一下按照我们的标准再来10份，要送粉丝的。哦，挺外地的广东话。铁锅牛肉要提前预定才有的哦。这一块叫吊龙，今天的吊龙也好漂亮，都是漂亮的牛。北拼这个吃起来牛肉味更足。这个叫五花子牛粉肠金钱肚，吃了都能赚大钱。这一份就是今天晚上我们吃的哦。哇，我不行了！再来点牛肉做牛肉王。刚出炉的牛肉王，先帮大家试一下哈。哦，好吃。先给老王来个20斤的老虎斑。来，好事成双，来2条法国狼龙虾，1斤380。这个是比普通波龙好吃吗？不是啊，那有什么区别啊？比普通的贵啊。说得好，我就喜欢贵的。11只全部给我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我们拿1个，然后给粉丝拿10个，好不好？参教。象拔蚌，我们烫火锅特意叫老板娘留的。同样的，我们自己1个，给粉丝10个，好不好？2头的鲍鱼，有多少啊？拿40个。生蚝41个，批发送35。拿一下，我们这边的菜市场都是现场给你切的。每一个顾客都可以给他这样子做吗？可以，太棒了。啊，这是女儿河。期待你的伊拉克菜，我们也给你准备牛肉火锅了哈，你期不期待？期待的不像样了。来，老王说他最喜欢吃牛肉了，深夜海鲜拼盘，来叫我，来叫雪花牛肉来。喜欢吃牛肉多吃点。早上我也开始爱你老公怎么办？噔噔噔噔！哇，这个纹路你看一下。这个牛肉王我一口气可以吃20个。牛肉丸都想要对吧？看看我们牛肉丸紧不紧实？紧实。我们的牛丸里面是90%以上的黄牛后腿肉去做的，直接打在袋子上面。我们用的是上头的执行标准，你们可以看清楚，牛肉含量必须大于90%以上，不是其他什么乱七八糟的肉，就只有牛肉，对不对？我们的牛肉丸从上到现在整2周年卖了这么多，我数不过来哈，70万单，里面有25万是不够的。你能送人，你能自己吃，你能给自己家小朋友吃，你能给老公吃，能给你怀孕的老婆吃，好不好？我们这个牛肉丸它就是非常干净的配料，你看，来给大家直接看。牛肉含量90.2%，饮用水5.3，食用玉米淀粉2.5，食用盐1.3，沙茶粉只有0.7，非常的干净。这么多的配料，你看有没有你不认识的？有没有真香剂？没有。这就是牛肉本身的颜色。